来吧，负个重。你能打几针？我算了一下，大概6种吧，但是也不一定全都成功入袋，这对精准度要求太高了。差不多了，一会儿还有欢迎宴，大家回去休息一下，洗个澡，别迟到了。走吧，给你看看东西。李阳，总教练叫你过去一趟。你们俩这怎么整的跟早恋似的，还偷偷摸摸的？可是你俩的事儿，两个俱乐部一传，加上几场国际大赛下来，还有谁不知道？这是我们提前就商量好的。他是队长，不能明目张胆的谈恋爱，所以得低调。
你哥13岁那年弃赛的事儿，你知道吗？那有件事你肯定不知道，他们俩都是13岁那年参赛的，结果你哥小组赛的时候就输给林一阳了，直接弃赛。到了第2年，他卯足了劲儿，夺了冠，这才成名的。怪不得我哥对林一阳情有独钟、念念不忘。你知道吗？我哥当时去赫尔，一见到林一阳就让我劝他回国呢。江阳好像也是在那个时候参加的全国大赛。他们有交集的那几年，第1年是你哥退赛了，最后1年林一阳退了赛。说来也蛮有意思的，你哥跟林一阳啊是同1年出生的，林一阳就大了他几个月，2个人都还是排行老6，又都是天才选手，还是很好的朋友。都是拼命要赢对方的好兄弟。冰果，先走了，拜拜。刚吃饭的时候，莲英姐说，我哥小时候有一次退赛，是因为你。好吧，我现在承认了，你比我哥厉害。其实也看状态，不过我比他厉害这点，他在13岁的时候自己已经承认了。你这个人能不能谦虚一点？赛场上可没有谦虚二字。我觉得吧，你适当的谦虚一点比较可爱。其实孟小冬的话也有自己的优点，比如说，等想到了再说吧。我就知道你这个人。回来啦？哦，你要睡了吗？没有，就是总教练的规矩，跟管小孩似的，一到11点钟立马熄灯。好像是高中住校啊，得习惯一下了。我得吹个头发，就2分钟，很快。啊，没事儿，我还不睡呢，你吹。慢点啊，这个床不太稳。林英姐，你们小的时候参加全国比赛的时候，都是谁带队？这个看情况，反正贺老年纪大了，他很少带队。一般的话都是我老师，
或者范文聪的老师。他们每次出发之前啊，还会跟贺老说：“放心吧，我们一定不会欺负林逸阳。”然后贺老就说：“你们给我好好欺负他，消消他的气焰。”但是吧，这小子，你表面上看他像是个万人怕，谁都不敢招惹他，但实际上呢，他是个万人疼。像我教练就是，又可怜他，又知道他自尊心强，没法当面贴补他家用。想跟他买吃的的时候，就都买给我，故意多买一份儿，再跟我说，你呀，要是吃不完的话，就都匀给他。你教练人也太好了吧？都好，其他教练有他们自己的法子来疼他。是不是跟我住一起挺好的？以后啊，我把这些事情都慢慢讲给你听。我其实特别想知道他以前的故事，可是每次一听吧，就可心疼了。他现在不是有你了吗？都过去了，会好起来的。对了，我想问问你，就是你哥他在国外培训的时候，是不是有发生些什么事儿啊？啊，我哥，对，就是你别跟他说是我问你的啊，这可是咱俩的秘密，什么都不许说。知道。算了，估计你也不知道，赶紧睡觉吧，明天还训练呢。啊，晚安。晚安。聊够了。你怎么知道我们在聊天？猜得到。那猜到聊什么吗？多半在替我卖惨。猜得这么准？开窗。你该不会在窗外吧？这违反队规了。什么时候放的？走前，窗外的露台上站了2分钟。你过去要想追谁，估计全能追到。多问问玲玲，过去我是什么样的？除了你，不可能追谁。林阳，你打不打？快睡，晚安。这么些年，
你是怎么受得了他的？不是受着，是让着。我说孟大少爷，现在是休息时间，他一个有旧伤的，为哥哥不美好的。这里就你一个体检各项指标都是1顶1的正常人，为难我们2个。再说了，我觉得台球啊，最重要的就是棋逢对手。有林阳在，你还怕状态找不回来？总比你那些北城的徒弟要来的强吧？我最受不了你们这帮人，从来都不严肃，尤其是在赛场、休息室里，态度一点都不端正。来，给他端正一个。这么练也没意思，怎么着？打点快的吧。可以啊，别以为我没打过就不会。拭目以待。休息会儿，喝点茶吧。大哥，凌晨1点喝茶20多年，早免疫了，喝不习惯没有味道的水了。你说，上一次咱们3个像这样聚在一起，年纪都还小，等这一天等好久了。能让我们2大球社的老板飞去赫尔，也只有你了。我们3个最不会说话的，就是我。现在不是了，你啊，是最会说场面话的那一个。那不一样。谢谢你们。去找我。谢谢。老郑，咱们有几个队员的行李出来等你。加油啊！那你赶紧处理一下，李阳，行李出点状况，等一下。行李出了点问题，我们先靠边等一下。你看，今天是你生日啊？不是我生日。李阳，这是你给女朋友的惊喜啊！